大家好，我是 Andy。 今天呢，要来跟各位讲解的是高中英文三民版第二册的第四课，标题是 Tips for Improving Your Memory。 好，那我们先来看标题的第一个字，就是 Tip。 那 Tip 这个字呢，它呢在我们的英文里面呢，它的意思呢蛮多的。第一个就是给小费啊，当作动词的时候，它名词也就是小费，那它本身呢也可以当作尖端这个字，所以我们常常会讲到所谓的 fingertips。好，这个 fingertips 呢，就是指的就是我们所谓的指尖啊，指尖就是 fingertips。 那在这边呢，课文里面的意思呢，它指的就是诀窍或者是秘诀。 OK， 什么样的诀窍呢？ For improving your memory。 那 improving 这个字呢，它其实是从动词来的，它的意思呢就是改善，改善就是 make something better。好，所以呢，这个我们就知道呢，改善什么东西呢？最后一个字我们要看到的是 memory。 那 memory 这个字呢是记忆，如果同学有印象的话，看到这个 memo 你就知道了， memo 就是我们所谓的便条纸。那通常呢，我们用 memo 呢来提醒我们自己重要的地方呢，或者是要做的事情，我们都会写在这个 memo 上面。那 memory 这个字呢，它是名词，那它动词呢，其实应该很多同学也知道了，那个动词就是 remember。 所以 remember 也是一样，各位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个字根在这个地方，都是 mem 跟 mem 有关的，那同学呢就可以利用这个方式把这两个字呢给连接起来。所以呢，我们这一课呢是要来讲解呢一些改善你的记忆的一些 pebble， 一些诀窍。那么我们就来看我们的第一句。好，一开始呢，它有个次标题 Reading Task， Find out the tips that are given in the reading for improving your memory。 好，所以呢，它一开始呢就说呢 Reading Task， 它给了我们一个任务啊，这个阅读的任务。 Find out 啊，这篇就是找出来的意思，找出呢这一些呢诀窍啊，这些 pebble that are given，就是被给，被谁给呢？就是作者给我们的，在什么地方呢？ In the reading， 在这一篇文章里头， reading 我们当作文章。好，那这些诀窍是用来干什么的呢？ Tips for improving your memory， 可以用来改善你的记忆的一些诀窍。好，所以我们来看第一句。 Students show that most problems with memory grow out of bad habits。 那么我们来看第一句。Studies show that most problems with memory grow out of bad habits。 那我们看看这个蛮重要的一个句型，这个如果在用在科学类或科技类的啊，或者是跟科学相关研究的，这个句型呢经常的出现。这个 studies show that， 我们中文呢就把它翻成所谓的研究显示。那 study 这个字呢当作名词呢，我们中文呢就可以把它翻成研究。那这个研究呢，一定要特别提醒同学的是，这个研究它是可数的研究，就你可以用单数也可以用复数。那跟 study 相关的呢，就是有另外一个字，那个字呢就念成 research。 那 research 这个字呢，同学要特别注意到哦，它也是研究，但是呢它特别注意到的是它是不可数的，也就是说你不可以在前面加2，也不可以在后面加 es， 这个是要特别提醒同学的。好，所以他说呢，研究显示一件事情，所以这边的 that 它变成了一个所谓的子句，它是一个名词子句，当作动词 show 显示，有很多的研究显示出来一件事，这件事情就是 most problems， 大部分的问题，哪一方面的问题呢？ With memory， 啊，就是跟记忆相关的问题。所以我们这边呢可以看得出来，这边的 memory 其实呢它是一个介系词片语，用来修饰前面的 problems。 那 problems 呢就是我们这个子句里面的主词。所以呢他说呢，这个大部分的这个关于记忆的问题，所以我们说 problems with memory， 其实我们就可以很简单的把它讲成所谓的 memory problems， 它其实意思是一样的。好，大部分的关于记忆上面的问题，它是从什么地方生出来的？如果我们从字面的字义来看的话，动词就是在这个 growout of， 那 out of 呢就是从的意思，类似 from 的意思，所以呢是从这个坏习惯里面
所长出来的。那这什么意思呢？它的意思就是所谓的就是因为什么而演变出来的。所以 grow out of 呢，我们就可以把它翻成呢是由什么什么什么所导致的啊，英文就念成 grow out of。 那这样子的用法其实呢跟我们以前常看到的几个片语呢，不妨同学也可以把它记一记。如果用在被动语态，我们就可以用成 be caused by， 这个也就是 A 由 B 所导致而成的。此外呢还可以用一个叫 result from， 后面呢注意特别要注意到它接的是什么呢，接的是原因，对不对？它是由什么原因所导致出来的，后面接原因。相较于 result from 的还有另外一个就是 result in， 后面要接结果。那另外一个也是蛮常见的，这个同学不妨也可以记一下，就是 stem from， 这些后面都是要接所谓的原因，由后面这个东西所导致的。所以呢大部分关于记忆的问题都是源自于坏习惯。好，那么接下来 for example， 举例来说， if you develop the habit of not making an effort to remember things， your ability to memorize things will begin to decrease。 好，我们看这一句，一开始呢 for example， 相信大家都知道了，我们除了可以用 for example 之外，我们也可以说 for instance， 啊，这个我们就说举例来说的意思。所以呢举例来说， if you develop the habit of something， 那我们看一下这边有个片语，这个片语呢我们英文就念成 the habit of something。好，那这 habit 这个字呢我们刚才呢没有补充，我们现在利用这个机会来补充一下，它的意思叫做习惯。那这个字呢很多同学呢都会把它拿来跟 hobby 混在一起。那 hobby 我们讲的是嗜好，例如说呢早上起来呢我习惯呢在早上六点钟起床，这就是一个 habit。 那 hobby 呢你喜欢收集邮票啦，或者是你喜欢呢做一些手工艺啦，这些就是你个人的 hobbies 啊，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好，所以他说呢假如呢你要培养，假如你培养了这样子的嗜好，所以我们说呢 the habit of 表示中文把它翻成什么什么东西的习惯，英文就念成 the habit of， 后面接名词。遇到动词的时候怎么办？要把动词改成动名词。所以呢假如你培养的，好，那我们再来看这个蛮重要的一个单字。当我们要说呢培养一个单培养一个什么样的习惯，这边我们的动词要特别的注意到，我们可以用 develop 后面呢再加上这个字，好，就是 the habit of， 表示呢培养养成什么样的习惯。好，那我们动词呢除了可以用 develop 这个动词之外呢，其实我们还有一些动词是可以参考的，同学呢不妨也可以顺便记一下。好，例如说呢 form 这个字原本就是形成，还有呢 fall into， 好，这个也是一个很不错的片语。接下来呢我们还可以用一个最简单的，就是用 have， 还有另外一个片叫做 get into， 这几个动词或片语我们后面都可以直接加上 the habit of， 它的意思都是养成什么什么习惯的养成。那这几个动词呢有的大概比较不熟的，那就是 fall into， OK。 好，所以呢举例来说呢，假如呢你培养的这个习惯什么习惯呢，不去做这件事，那这边有一个重要的片语，来这个片语呢同学呢一定要把它记起来，这个片语叫做 make an effort to do something，后面接上所谓的原形动词，表示努力去做什么什么事情。那这边呢特别要提醒同学的是 an effort 它是单数，对不对？所以呢既然有单数，那你当然也可以用复数来表达，这边加上一个 effort， 后面也是一样，都是接所谓的不定词，都是表示努力去做什么什么事情的意思。好，所以呢假如呢你不想要努力尝试去记住事情的话，那么 your abilityTo memorize things， 好，各位这边要提醒同学的是 to memorize things 这个不定词片语要特别注意到了。你看它前面有没有看到它是接了一个名词，所以这边的不定词片语它其实是当作一个形容词用来修饰前面的这个名词。好，所以做成做什么什么事情的能力，我们英文就念成 ability， 后面注意要加一个不定词，表示什么什么事情的能力。 OK， 好，所以呢你呢记住事情的，那 memorize 这个字呢跟刚才的 remember 其实就是有一点点相似了哈。我们说呢 memo 这个字是跟记忆有关的， memor 再加上 ize 这个字，我们中文就把它翻成记住的意思。
好，所以呢，你呢记住事情的能力呢 will begin to decrease， 就会怎么样呢？就会开始呢慢慢的下降或者是减少。好，那我们知道 decrease 这个字呢，就是减少的意思。Begin 开始，所以呢，你平常呢，如果你没有养成好记东西的好习惯，而相反的却养成一些不好的习惯的话，那么你记住事情的能力呢，将会越来越少，越来越低。好，接下来他说 ，On the other hand, a good memory can be the result of good habits。好，所以呢 ，On the other hand 就是我们很常见到的一种用法。On the other hand， 它的意思呢，我们中文把它翻成所谓的另外一方面说来。那相较于另外一面说来，它还有另外一个常用的两个会一起搭配出现的，叫做 on the one hand。那 on the one hand 呢，其实它的意思就是一方面怎么样，然后呢再接上这个 on the other hand， 就是另外一方面。好，所以这两个是我们经常会搭配使用的。好，所以他说呢，在另外一方面而言，因为刚刚讲的是坏习惯，那坏习惯相对的就是好习惯，所以呢，另外一方面，一个好的记忆力 can be the result of。 好，那这边我们看到的 the result of something。 好，那这 result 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字好了，这个字呢英文念成 result， 它可以当作动词，也可以当作名词。在这边我们看到它前面呢是定冠词 the， 后面有介系词 of， 那我们可以判断这边的词类它就是一个名词，表示结果。所以他说呢，一个好的记忆力呢可以是什么的结果？一个好的习惯的结果。所以坏的习惯导致不好的结果，好的习惯导致好的结果，这当然是天经地义的了。好，我们接下来看下一句， To improve your memoryYou should change the way you deal with information。 一开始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不定词片语，那不定词片语呢，我们都知道当它放在句首的时候，它的意思就表目的的意思。我们中文呢就是把它翻成所谓的为了表目的的意思啊，用不定词放在句首。所以呢，为了要改善，好，那我们看看 improve 这个字。 improve 这个字呢，它的意思就是改善， make something better。 好，这边呢有两个 I am 再加上一个 prove， 一个念 in， 一个念 improve， 中音节落在第二个音节，中文的意思就是改善的意思。所以呢，为了改善你的记忆呢， You should change the way you deal with information。 你应该要改变，改变什么东西呢？ The way， 好，各位注意哦， The way， 它这边其实呢省略掉了一个连接词，这个连接词呢就是 that， 它把这个 that 呢给省略掉了。所以呢，你应该要改变那个方式，什么方式呢？它这边其实就是一个子句，而这个子句就是来修饰前面的这个 way 咯。好，所以呢，什么东西的方式呢？你应该要改变那个方式。什么事情的方式呢？你处理讯息，你处理资讯的一些方式。那在这边呢，我们有几个，第一个字，第一个字要知道了，第一个片语要知道，就叫 deal with。 那 deal with 这个片语呢，我们中文呢就把它翻成所谓的处理。除了可以用 deal with 之外，其实还有一个也是蛮常见的，叫做 cope with。 那另外一个还有也是蛮常见的，叫做 handle。 那 handle 这个字呢，除了可以当作处理之外，当作名词，它就是所谓的摩托车或者是脚踏车的把手，我们英文也叫做 handle。 那呢，我们知道把手呢是用手来控制它的方向，所以呢，我们在处理就可以衍生出来当做处理的意思。像这几个也都是蛮常用的处理的意思。好，所以呢，你应该要改变呢那个方式，什么方式呢？你处理讯息的那个方式。那 information 这个字指的就是资讯讯息。好，那最后面呢 Andy 呢要跟同学呢稍微补充的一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 the way 所引导的这个子句。那 the way 呢这个字呢，它原本的意思呢就是所谓的做什么什么什么事情的方法。那这样这个句型呢，其实呢我们在英文里面呢会经常看到的，但是有几个地方呢 Andy 要特别提醒同学的，就是当我们这个 the way 它当作一个先行词的时候，它后面这个连接词我们可以把它省略掉。那刚刚 Andy 讲的是说要用 that 这个连接词，它除了可以用 that 之外，它其实也要用可以用 which。 但是要用 which 的时候，必须要提醒同学
前面要加上一个介系词 in， 所以呢，这样子的写法，它其实写法相当的多。我们可以把 the way 呢后面改成 how， 再加上呢主词，再加上动词。那在这边要特别请同学注意到的是 ，the way 跟 how 这两个字是这两个是不可以同时出现的。也就是说，有 the way 你就不可以有 how， 有 how 就不可以有 the way。那 the way 呢可以跟 in which 一起合用，也可以跟刚刚的这个 that 后一合用，但是呢绝对不可以用 the way how 这个。必须要提醒同学的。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最后一句。Here are some tips that may assist you in getting on the right track. 好，我们看一下 here are。好，这个 here are 就表示这里有的意思。好，这里有什么呢？有一些呢诀窍，好，有一些窍门，有一些一些小诀窍呢。That 啊，这个 that 就是用来修饰前面的这个 tips。那这 tips 呢就是一个先行词。好，所以呢他说呢这个东西呢是可以干什么呢 assist you， 那我们看看这个字，这个字呢念成 assist。 好， assist 这个字呢就是帮助协助的意思，那这个字呢其实我们可以衍生出另外一个字，那个字就是 assistant， 它当作助手的意思，我们就要在后面加上一个字根，这个字根念成 ant， 那这个字呢我们就念成 assistant， 就是所谓的助手。那相较于 assist 这个字，我们知道还有一个大家最常见跟帮助有关的这个字呢就是 help。 好，所以他说呢这边呢有一些技巧，有一些诀窍，这些诀窍是怎么样呢？可以 may 是可以的意思，可以协助你帮助你在哪一方面呢？我们介系词用 in， 在做到这件事情方面呢这些诀窍是可以帮助你的。好，这在做什么事情呢？ get on the right track。 好，那我们看看这个字， track 这个字呢它原本的意思呢就是所谓的行踪或者是轨道，例如说呢我们那个车子有 tracks， 然后我们的火车都会有一些轨道，那这些轨道呢就是呢让我们的交通呢可以顺畅，让交通工具呢可以按照既定的方向往前进，所以呢这 track 字呢表示正确的道路上。好，所以呢这边呢就是说呢我们呢以下有一些建议，这些建议呢是对你有帮助的，是让你呢可以走向正确的方向的。好，那我们第一段就讲解到这里。